嗨，小伙伴们，我是 Cici，欢迎来到虎克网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课程内容是 Roto 笔刷。Roto 笔刷对于 AE 来说是一个比较强大的功能，它的功能类似于 PS 的快速蒙版和魔术棒，能快速选取我们所需要的素材内容，而且对于动态图的选取也避免了一帧一帧操作的麻烦，能有效地提高我们的工作效率。好啦，接下来让我们就打开 AE 进行详细的操作。Ctrl 加 I 导入一个动态图，将动态图拖入图层列表。此时我们的 Roto 笔刷是无法起到作用的，我们需要双击动态图层，进入到图像内部，这时候我们的 Roto 笔刷才能发挥作用。我们要使用 Roto 笔刷将我们的这个小人物给抠选出来，按住鼠标左键不放，对你所想要选择的区域进行涂抹。这个区域呢，并不需要你进行填满，你只需要让画笔画过该区域就好。我们的 AE 会自动选取该区域，你会发现选取的区域边界会出现一条玫红色的线，这表示呢，我们的 Roto 笔刷所产生的一个选取区域。如果你觉得 Roto 笔刷的笔触过小，你可以通过画笔界面来进行调节，也就是直接调节它的直径。我们选取完成以后，可以切回合成视图。你会看到画面当中只剩下我们选取的区域，其他区域并没有显示出来。我们的 Roto 笔刷默认是一个叠加的状态，就是说你在进行多次区域的选取的时候，这些区域进行一个相加的操作。如果你想删减某一些不想要的区域，那就需要按住 Alt 键来配合操作。按住 Alt 键的鼠标颜色是呈现红色的。在合成界面，我们可以点击空格键来播放效果。你会发现，虽然我们只是针对某一帧进行了扣选操作，但是呢，它的操作会影响到其他的帧数，也就是其他的帧数的选取图，它同样的区域已经被选取出来。这样子 Roto 的笔刷是不是就很方便？但是呢，我们的 Roto 笔刷也不是万能的，它只是在相同区域里面进行保持选取状态。如果能在某一些帧上产生了一些位置的差异，你就会发现有些区域会有一些残缺的现象。这时候呢，需要你去到该帧所在的区域，进行进一步的细化和操作。那在这里呢，我就选取某一帧，将它的一些残缺的边缘给补齐了。好了，用一句话我们来总结一下 Roto 笔刷的一些作用。Roto 笔刷主要作用于动态图的抠选，它有效地避免我们一帧一帧地进行繁琐的操作。Roto 笔刷是默认叠加选取的，如果你对某些区域想要进行删减的话呢，需要配合 Alt 键来进行。